家。拼凑的月光为何会流浪，掩不住心里长的悲伤。结局是这样，为何当泪光，爱不该如何收场？回不去惆怅，假装要坚强，留不下这残缺乐章。眼升空，伴着泪光，早已习惯没遗忘。我怎么能妄想回到曾经快乐时光？为何结局是这样？为何当泪光，心里太多话要讲？拼凑的月光为何会流浪，掩不住心里长的悲伤。结局是这样，为何当泪光，爱不该如何收场？回不去惆怅，假装要坚强，留不下这残缺乐章。为何结局是这样？为何当泪光，心里太多话要讲？拼凑的月光为何会流浪，掩不住心里长的悲伤。结局是这样，为何当泪光，爱不该如何收场？回不去惆怅，假装要坚强，留不下这残缺乐章。哎呦，贤贤怎么吐奶了？哎呦，擦嘞，擦啊！哎呀，怎么了呀？这是刚才还好好的呢。哎，我看看，你看看，哎呀，不对劲儿！哎，现在可能是病了，赶紧送医院。妈，可依，嘉诚，叶旭，贤贤到底怎么了？嘉诚，贤贤突然上吐下泻，现在正在急救室，你爸爸抢救他呢。那个嘉佑呢？啊，嘉佑呢？啊，妈，刚才我和应雪呢去看小飞，嘉佑和小军也在，可是嘉佑说他要带小军出去走走，所以没有跟我们一起回来。你赶紧给嘉佑打个电话，让他赶紧来。贤贤好像是很危险。薛茹，有何怎么样了？之前现在一直高烧不退，最怕的是伤害到大脑。他万一要伤害大脑的话，会怎么样？贤贤太年纪小了，现在一直高烧不退，这样下去，有可能是脑膜炎，严重的会使小儿麻痹。怎么会这样啊？他在家吃了奶，还睡了觉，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怎么变成这样？贤贤呢？贤贤怎么样了？啊，贤贤他怎么样了？副院长，你先不要过去，现在正在抢救。贤贤在抢救。为什么？我跟你说了，贤贤他发烧，我让你带贤贤来看病，怎么孩子一落到你的手里，就变成了这样？没有啊，我不知道啊，你没有跟我说贤贤发烧了，我不知道啊。大姐，我真的不知道，贤贤也是我的宝贝，我怎么能不管他呢？我怎么能不管他呢？小叶，您先别这么委屈，我看这件事情一定是宋香自己让孩子发烧。刘嘉诚，就凭你这句话，我就可以告你。
贤贤他是我的儿子，他是我的命根子，我为什么要伤害他？我的儿子，他一直在哭，我求你把他送到医院，因为我跟你说了，我没脸再来医院，所以我才求你的。可是你为什么这么狠毒？你为什么这么伤害我的孩子？你放开他！你故意这样害我！你放开他！现在贤贤还在请求，你说呀！我真的没有。妈，可要为我做主。我知道他一直都不喜欢我，而且他还说我挪用公款。那天在餐厅，我跪着求你们，也是他不让你理我的。可是，这些都是我们大人的事情啊，孩子是无辜的，他怎么可以这么狠毒？他怎么可以伤害贤贤？好了，苏香，我相信你，但真玉他也不会。妈，你别信宋香，我看这件事情是他自己搞出来的。宋香，你是个什么人，我们都知道，你就别在这装模作样。你们大家都这么仇视我，你们都这么恨我，可是你们有没有想过，我为什么要伤害自己的孩子呢？妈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这完全就是他居心不良，是他的推脱之词。好了，你们大家还是先不要吵了，还是等检验结果出来以后再说吧。你们还是不相信我。为了证明我的清白，那我就只有去死。妈，以后贤贤就交给你来照顾了，就让我去死。苏香，珍珠，你看不出来他在演戏吗？好了，你们都不要再说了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孩子现在真的很危险，你们要不要去看一下？赶紧！贤贤，我的孩子。不要去。逸雪，先扶真让你回去休息。你先坐这儿。苏香，你也别着急，孩子现在正在抢救当中，你不要寻死觅活的，我看着都害怕啊。妈，你相信我，相信我不会伤害自己的儿子，对吗？我相信虎毒不食子，但是我也相信真玉她不会。妈，我不管是不是真玉妈妈让贤贤变得这么严重，你知道吗？自从我离开刘家，我都不知道我自己该去哪。贤贤也需要我，我就应该待在贤贤的身边照顾他。妈，你说对吗？可是你跟嘉佑已经离婚了，我知道我跟嘉佑已经离婚了，可是你还是把我当成儿媳妇一样的看待呀。妈，我能叫你一声妈，你这辈子都是我妈。嘉佑他无情无义，在他的心里就只有张小军一个人，这你也知道的呀。可是这……妈，我求求你了，你让我回刘家吧。我不会破坏嘉佑和小军，我只想陪在你的身边，伺候好你，照顾好贤贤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苏香，苏香，你竟然还敢要求回刘家？嘉佑，你在这大喊大叫的干什么？你知道贤贤他上吐下泻，很危险。你爸爸还有你大哥，还有永和都在救他呢。嘉佑，要不要去看看贤贤？什么？嘉佑，你连贤贤都不想去看啊？妈，你没看出来吗？他在演戏。嘉佑，你不管怎么说，宋香给你生了一个孩子，你就是不念在这个份上，我也不能让我们刘家的骨头去流落去外面去吧。苏香，跟我来。我不走，我不走。走。
绝对不可能再让你跟孩子回到刘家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我求求你了，你跟贤贤也待了这么长时间了，你跟贤贤也有感情，贤贤就快要喊爸爸了，你不能让贤贤没有爸爸呀！不要再跟我来这套！你到现在还在骗我，宋香。如果说你好好的，你不这样挖空心思的想骗我，想掏空刘家、掏空医院的话，即使孩子不是我亲生的，我也一样会让他姓刘。可是你呢？你到现在还想让我做孩子的爸爸，你到现在还在骗我！你再说一遍，这孩子是谁的？这孩子真的是你的，加油！真的是我的！啊！还在跟我撒谎！宋香，无耻！啊！你要骗我的什么时候？啊！骗我的什么时候？加油！你别再打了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要不出人命啊！宋香，不哭不哭，妈为你做主。妈，你根本不知道他做了些什么事情。刘加油！你有个新欢，你就忘了旧爱了吗？宋香犯了什么错啊？你可以不爱他，你可以跟他离婚，但是你绝对不能这么打他。他到底哪错了？妈，妈，我可以不计较，我也可以不恨加油，这样能让我照顾贤贤，这样能让贤贤姓刘，这样能让贤贤待在刘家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好，妈答应你。苏香，你到现在你加油！你让我看到的是，你就不像一个男人，你在疯狂的在打一个女人。不管怎么说，宋香她是贤贤的亲生母亲，你是贤贤的亲生父亲，我是贤贤的奶奶。贤贤，她永远都叫刘志贤。妈，你跟好了，再也别再说了，妈在剧组上，你别再刺激她了。你答应我和贤贤。哎，苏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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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怎么了，苏香？大姐，别难受。振宇，你不知道，嘉佑原来是一个多么好的孩子，多么善良，多么听话。你说他恨不得要把宋香给我掐死，你让我怎么能够接受啊？大姐，我相信嘉佑他一定是一时冲动才这么做的，而且我觉得嘉佑他一定是有原因的。你跟他好好聊一聊，你跟他谈一谈不好吗？他既然能做出这样的事情，那我无论如何，等宋香好一些，我就让宋香带着贤贤一起回我们刘家去。加油！人家是你妈妈气的。小军，我根本没有生妈气。我看到妈那么疼爱贤贤，我不忍心告诉妈贤贤不是我生的。你看那个宋香还在一边装模作样，简直无耻到极点。我知道，可是你也不能那么打宋香啊！你刚才都把我给吓坏了，你说这要出人命该怎么办啊？小军，我跟你说，宋香根本就不像你想象的那样，她没有那么弱，她根本就是在演戏。加油！谢谢很多了，你看看，来，贤贤已经好了，慢点。哎，加油！你快抱抱他吧。加油！
我的儿子，谢谢。加油！你看，你这么心疼贤贤，你又干嘛生宋香的气呀？姐，不是我生宋香的气，事情不像你想的那样。加油！我们都知道你恨宋香，可是你不至于不要这个孩子吧？不是我不要孩子，是宋香用孩子威胁我，她要回到刘家来，我绝对不能允许。姐，大哥，确实是家人所说的，宋香利用孩子来博取我们对她的同情。这个宋香真的太可恨，也不知道用什么办法才能让嘉佑摆脱她的纠缠。要不然这样吧，如果你真的不要这个孩子，那我去跟宋香谈，让他离开，看看他开什么条件。这孩子就留给我跟嘉诚，我来带。姐，整件事情不像你想象的那样。哎呀，我都快饿死了，怎么也没个人来理我，也没人来看看我。不行，不行，我一定要去吃点吃的。苏云姐，啊。你死定了！苏云姐，英妹妹该打针了。需要打针吗？当然啦，打针时间到了。你怎么拿个这么大的注射器啊？哎呀，素云姐，这算是小的了，还有更大的呢。我今天没有带过来，这小的呢，我们就将就点用了啊。还有啊，素云姐，那个高主任不是说过吗？殷美美快要发疯了，我赶紧帮她打一针哦，让她的疯病快点好起来。要不然她再这样一直疯下去啊，以后有可能跟洪伯母一样哦。这高主任说过吗？是啊，高主任真的这么说过啊？素云姐，借过一下啊，我帮她打针啊。哎呀，打哪儿好呢？哇，这手又白又嫩，血管好清楚哦，随便扎都一针见血哦。那我干脆一针推下去好了啊！你闹够没有啊？你不是在睡觉吗？怎么突然醒过来了？哎，继续睡，继续睡，我帮你打一针啊。我又没病，你干嘛给我打针？我活活的好好的人，让你也打出病来，到时候我可找你赔命。赔命？哼！像你这种女人呐，死有余辜啊！我才懒得帮你打针呢。再说，你知不知道这什么针啊？这营养针呐，一针成本可不低呀。打你身上，我宁可打在我自己身上。如果打针可以打死人呢，我一定第一个就去打死那个宋香。宋香，宋香也昏倒在医院，她呀，现在就想尽办法回刘家。真的怀疑，她这不是拿孩子生命开玩笑呢吗？肯定是故意让孩子生病。是，这样的话，她好借机回到刘家。真的啊？你说什么？宋香，
安静，素云，你们一定要带我去见宋香。哎呦，你没事去见宋香干嘛？因为我要告诉大家一个她的秘密。啊？什么啊？宋香，你醒了，别起来，你还很虚弱。啊，妈，你放心吧，等你身体恢复了，妈妈就让你带着贤贤一起回我们刘家去住。妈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好了好了，不哭啊，不要哭。好在贤贤平安无事，真是老天保佑。我已经让甄玉去把贤贤抱过来了。大姐，贤贤来了。贤贤，哎，睡着了。贤贤，来，你看，你看，我的孩子。大姐，刚才我去接贤贤的时候，嘉佑说不让他们母子回去。为什么呀？嘉佑这是怎么了？这次回来，你说怎么什么事情都要他来管呢？医院让他当院长，家里面的事情他也要管，他这眼里还有父母吗？还有我这个做妈的吗？好了好了，大姐你别生气了。我是想说，你跟他好好谈一谈嘛。没什么好说的。这件事情我做决定了，等宋香一好，我就让宋香带着孩子回我们刘家去。妈，你对我和贤贤真是太好了。好了好了，别哭了啊！贤贤，小贤贤多可爱。哟，真是一家人其乐融融啊！你怎么来了？素云，把这女人赶出去！夫人，美美她有话要跟你说。妈，这个女人是个坏女人，你让她走，你赶紧赶她出去！听见了没有啊？素云，安静，把这女人赶出去！等一等，夫人，这殷美美虽然不是什么好人，可是宋香啊，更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反正耽误不了大家多少时间嘛，你就听殷美美怎么说喽。是啊，大姐，听听她还说什么。夫人，你真是个大好人，不过你也真的很好骗。你什么意思？殷美美，你不要在这胡说八道。嘘，我现在不怕你。夫人，这个宋香心肠恶毒，别人想不到、办不到的事情，她都能做得出来。人家说虎毒不食子，可是她就是利用这点。别人觉得她不会伤害自己的孩子，可是我发誓，这绝对是她干的。美美，你说话给我小心一点，要不然我一定……你少来这套！我今天豁出去了。哼！你们大家听好了，我今天要告诉你一个大秘密。殷美美，你敢！宋香，夫人，你整天疼爱的孙子，根本就不是刘家佑的孩子。宋香，你让美美把话说完。你说什么？你说贤贤不是嘉佑的孩子？不，美美，你有什么根据？你可不能乱说。当然有证据了。你们刘家开这么大的医院，不会去验个 DNA 吗？其实我告诉你，刘家佑早就验过 DNA 了，要不然他也不会那么无情的把宋香跟孩子一起赶出家门。他就只把宋香赶出去就行了，为什么要把你们的孙子一起赶出去呢？这孩子根本就不是你们刘家的骨肉。宋香，夫人，妹妹，我绝对饶不了你，我饶不了你！
夫人，是真是假，验一下就知道了。反正贤贤在急救的时候已经留下了她的血样，我马上就去叫院长呢验 DNA， 我们就可以搞清楚事情的真相了。是啊，夫人，安静，你去找院长做个 DNA 对比。好，不用了。这个孩子的确不是家有的。宋香，不会，不是。宋香，那你说，之前钱钱发烧，是不是也是你干的？既然你们都知道了，那还用得着问我吗？宋香，你的心脏怎么这么狠毒？你怎么什么事都能做得出来呢？既然大家都知道了，那我走就是了。宋香，安姐，夫人，不能走，你不能走。我可以不告你，我可以不记你的仇，但是你把贤贤给我留下来，因为我爱贤贤，我求你了，把贤贤给我留下来好吗？老太婆，请你瞪大眼睛。你儿子他不想要贤贤，我也不会把我儿子留下来，除非怎么样？除非你答应我的那个条件，否则绝不会把孩子留下来。宋香，你说的还是人话吗？好像心脏病发作了，安静，你赶快通知院长。好，大姐，小心，夫人，大姐，夫人。加油，哥，小姨，加油，妈的情况怎么样？妈刚才太激动了，又加上她血压高，有心肌梗塞的嫌疑。爸，你没事在做手术啊？是咱们医院心外科的程医生。爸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我要去给妈手术。小婵，你的眼睛。爸，你放心吧，我有这个自信，我一定会治好妈的。嘉诚，我相信你，加油！姐夫，大姐进手术室这么长时间了，怎么还不出？不会有什么危险吧？那家又怎么办？陈雪，放心吧，给你大姐做手术的是我学入医院最好的心外科医生，而且还有嘉诚呢。只是我担心嘉诚的眼睛。还有，那个高主任不是外科很有名的医生吗？能不能请他来给大姐做手术呀？老院长，我听说夫人突然晕了过去，好像有心肌梗塞的危险。有和，赶快去手术室实施手术。是，高主任，
请您一定救救我姐，我求求您了，您一定救救她。千万别这样，妈，你别这样。是啊，子琪，你身体刚刚恢复，千万不要这样。你放心，有和不会见死不救的。院长，对不起，这件事情我无能为力。为什么呀？这是因为医院的常任理事刘嘉诚先生已经决定解除我和医院的合同，他还要把我赶出医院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我在学柔医院已经不能动刀了。加油，有这事吗？是，大哥想把高有和赶出医院。老院长，你看，像这种情况下，我实在是无能为力，抱歉。有和，等等，加油！高和，我以院长的身份，要求你赶快进手术室，主刀手术。如果说董事会怪罪下来，一切后果由我来承担。有和，快进去手术吧，刘妈妈还在里边呢，时间不等人啊。有和，如果你还不相信的话，我现在就写一份书面书，在书面上证明你所做的一切都是经过我同意的，好吗？有和。你放心吧，我这就进去。只不过，到时候刘嘉诚万一怪罪下来的话，你们可要承受他的怒。手术怎么样？手术非常成功，你们就放心吧。而且我已经帮院长夫人成功的在心脏上安装了2个支架。谢谢谢谢谢谢。现在院长夫人已经转到加护病房去了。好，谢谢。姐夫，咱们赶紧去看姐姐吧。谢谢。嘉诚，加油！我已经做好了手术的准备。为什么换高有和？哥，对不起，我很理解你的心情，但是救人是第一位的，其他的全是次要的。哥，你视力还不太好，由你来做手术还是有一定风险的。况且躺在手术台上的是咱母亲，所以我没办法，我只能重新批准高有和。是。加油！你做的对，手术很成功。嘉诚，他现在心情肯定不好，我去看看。麻烦你啊，姐。喂，小军。
嘉诚，你别管我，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嘉诚，我知道你没有办法给你妈妈亲自做手术，让你很难过、很痛苦。你放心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陪着你，不会让你孤身一人的。可是，你现在人虽然在这儿，但你的心不在这儿。医院里的人都向着高有和，我现在觉得很孤独。你怎么会这么想呢？我只是实话实说。从高有和进医院的那一天起，我就有这种感觉了。你是因为有和给你妈妈做手术的事在生气是吗？你看，你平时跟有和的性格不合，这我理解。可是今天的事，你妈妈的性命要紧呀。有和给你妈妈做手术，我觉得没什么不妥。你不懂，你真的不懂。我懂，我当然懂。你现在视力减弱，没有办法亲自给你妈妈做手术，这让你很自责，又不知所措。有和现在给你妈妈做手术了，这让你很自卑，又很难堪，甚至没有办法面对自己。我没有。你别否认。嘉诚，我希望你静下心来，好好的想一想，不要被你的自卑心和嫉妒心所蒙蔽。你只有面对恐惧，才能找到未来的路啊。嘉诚，其实你并不孤独，你还有我呢。我希望你尽快找回自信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陪着你的。我相信你，不管别人怎么说，在我心里你就是医院里最好的外科医生。李雪，你只是安慰我。不是在安慰，这是信任。你对病人总是那么细心，你心里充满爱，这是高有和没有的。李雪，刘妈妈还好吗？有和沈医生刚给妈做完手术，还得观察一段时间。都怪我不好，没有早点识破宋香的谎言，让妈对贤贤产生这么深的感情，受这么重的打击。加油！其实这一切的过错都是宋香引起的。他知道你妈妈渴望孙子，所以他利用贤贤当筹码，来胡作非为。这不怪你。所以我们现在能做的，就是衷心的期盼刘妈妈能够快点好起来。对了，你刚才在电话里说你跟大哥发生了冲突，我相信大哥是个明理的人，他不会生你气的。我理解大哥，
毕竟是妈妈危在旦夕，换作是我也会生气。你放心好了，姐会劝大哥的。姐，大哥，你还好吗？我还好，怪我自己，我小心了。院长和阿姨呢？我妈最近为这事儿耗神过多，我让我爸送妈回去了，而且现在加护病房有人照顾。等我妈转到一般病房，我再叫妈过来照顾珍珠妈。那你也好好休息休息。没事。有何呢？他今天连续2次进手术室主刀，应该挺累的。那我去干。映雪，你辛苦了。这没什么。我们没有考虑到你今天主刀了2次，像刚才这种精密度的手术，肯定让你疲惫不堪，实在是对不起。这没有什么好对不起的，这是我的职责所在。只要刘嘉诚他不找我麻烦的话，那就没有事情。哎，怎么了？我没事。这有没有别人，在我面前就别逞强了。我看你还是早点回家休息吧，免得还要多开一间病房给你。这个笑话可一点都不好笑。喝点水吧，喝完早点回家。谢谢。谢什么呀？一个人的路，怎么突然就感觉孤独？是长大还是习惯你在我耳边温柔的叮嘱？2个人争吵，好过1个人到天荒地老。心层层剥去后，就地遁形是我对你的依恋。突然间我很爱你，害怕失去你，整个城市还没睡醒，我只想把你抱得更紧。突然间我很爱你，如果没有你，我像失去颗的木铃，软弱的无法再走下去。我很爱你，害怕失去你，整个城市还没睡醒，我只想把你抱得更紧。突然间我很爱你，如果没有你，我像失去